好，现在高级函数是这样的，高级函数首先你要记住这两点儿，这两点儿，首先可以把一个函数作为实参进行传递，其实呢，这东西一切接对象，所有的东西啊都可以这样传，都可以传，对吧？你想想。一个数字可以传，对吧？你在这儿是不是传一个数字啊？那 n 要是一个列表的时候，你是不是就变成传列表了？这意思吧？是不是传任意对象啊？那如果是一个函数，是不是也能传呀？是不是也能传？来，咱这儿，Ctrl+C 注释一下，然后放到这儿，给它改一下啊，给它改一下。好，那首先这步是一个都能传，再看这步函数本身呢。也可以作为另外一个函数的返位值，也就是可以作为返位值啊，函数呢可以作为返位值。好，那现在呢，比如说这个 n，这个 n 不是列表了啊，不是列表，注意听啊，别再那什么，刚才让你们讨论，你不讨论，注意听啊。现在我 def 变成 n 了，是这意思？它是不是一个函数了？啊，函数了，然后一个 return 一个 hello，好吧？这个变成 n，既然是变成函数了，那 li 还是 li 没关系啊，没关系，还是 li。那么 li 把这个 arg 呢添加进去，id arg，然后呢 id 一下 n 没问题啊，看这俩是不是一个对象啊，是吧？啊，这还是看。然后我又 return 了 li，现在呢 li 里边是不是含了？我现在注意看这一步，我定义完这个函数之后呢，为什么是这样的？再敲一个回车啊，把这个注释了啊，主要是这一段注释了，把这一段给它干掉吧。这段你们都会了应该，前面两个啊不一定，哪一点没会你说？就证明一个 ID 嘛，就是证明它的刚才那两行证明这两个名字属于哪儿呢？然后这是证明它是不是一个对象啊？好，那现在呢？来，我给它收起来，收起来。哎，怎么会出现这种现象？行，算了，收不起来算了啊。好，那现在注意看这个，我定义两个函数是吧？定义这个函数，定义这个函数。然后呢，我是不是把这个 n 这个函数传进去了？哎，传进去了。那此时 arg 和 n 都是指向了一个函数对象。不管是列表还是函数，都是对象，你要理解它都是对象一样，和列表没什么区别啊。好，那现在此时我要定一个在局部的函这个函数里定一个局部的变量 li 是一个列表，我并且把这个传进来的函数对象是放在这个列表里边了，哎，放在列表。不管怎么样，但是这个 rg 接收过来和这个 n 呢外边都是指向一个对象啊。好，那现在执行这个函数传这个 n 过去。arg 接收过来，然后呢，经过一系列的 append，完了之后呢，我 return 了一下 li，li 这个里边接收了 l2 是吧？l2 是不是就是 li 这个对象？这是没问题的吧？然后呢，我在这里边 n 赋值了一下，我不让它是函数了，变成一个字符串了，word。好，它这里边并不会影响 li 里边添加的这个函数对象，那个函数还是函数，对吧？我们来看一下啊。看一下，并且我从这儿取 l2 0，这里边是就一个元素，我取到那个被传进去了函数的对象，我看它的 ID 和这两个 ID 是不是一样，说明它是不是一个对象啊？就为了证明它是一个对象啊，右键运行一下。好，ID 三个 ID 是不是一样？这个 l2 是不是变成 l2 里边这个对象变成是就是一个函数，对不对？如果你在这儿打印 n。那还是这个 word 吧，字符串吧，并不影响，对不对？啊，并不影响啊，并不影响。好，那现在这就是高阶函数特点，其中一个特点可以作为对象传，是不是？是这意思吧？可以对作为对象传。它既然是函数，我在这里能不能调用一下呀？arg 小括是不是能调用？啊，能调用。然后呢，但是这是只是个 return，我们 print 它行不行？让他看到效果呀，是吧？为了看到效果，可以吗？可以。为了看到效果，我这运行的时候是不是应该
执行这个代码啊，执行 hello，最后再往上，是不是先执行了 hello，在这儿执行了 hello，然后我给它添加进去了，然后呢，我又打印这两个 ID，这没有问题吧？好，没有问题。现在呢，是不是可以做函数，并且还可以往里边，在这里边干什么啊？执行函数，是这意思吧？执行函数。好，那现在你知道这个了，这是可以作为参数进行传，当然也可以作为什么？作为返回值，比如说我这里写一个返回值 DEF FO，随便写一个啊，冒号。然后呢，我在这儿可以 DEF F 小括号冒号，让 print 前锋云计算。好，这样完了之后呢，现在我传一个 FUNC，这个写这个定向形参之后呢，我在这儿直接 return 一下 FUNC，能行吗？FUNC，其实这里直接 return 这种局部的，我可以这样。好，这个 FUNC 是不是局部的？这个 F 就是全局的，是不是？只要一接收，是不是就是局部的？就是局部的啊。我们 print locals 啊，locals 你可以看到它。好，现在呢，我们运行一下，我们干什么呢？用个 F2 去接收一下 FO 的返回值，返回值是不是就是这个函数啊？注意，它是不是要传参呀？传参把这个 F 可以作为参数传递，刚才你知道的，对吧？现在我们看看这个是不是一个函数，print ID F2，看见没有？F2 其实 F2 的 ID 呢和这个 ID 都是一个对象，你知道。是这意思吗？它俩是不是一个对象？所以我打印 IDF 这个全局的也是那个一个 ID 啊，一个 ID。首先看 locals 是不是有 FUNC 啊？确实是一个函数，对吧？好，函数。然后呢，下面 return 了 FUNC，并且用 F2 去接收了。那这个是 IDF2 就是 FUNC，但是 FUNC 其实和 F 是不是一样啊？全局的，和这个都是一个对象啊。好，一个对象，那你看，这个 ID 是不是一样？是不是一样？对吧？好，那你知道了，F2 用接收这个让函数了。那我现在做一个这样的动作，我要在这儿 F，比如说在这之前啊，F 等上一个，随便写一个。随便写一个，好，随便写一个。那现在这俩不是一个对象了吧？对吧？这不是重新改名字了，重新被赋值了，是这意思吧？但是不会影响原来 F2 这接收 FUNC 这个对象，是不是？是不是没有影响啊？它里边是不是还是一个函数啊？好，怎么去证明呢？F2 我们可以在这儿，F2 是不是函数？能加小括号不？F2 能加小括号是吧？加小括号是不是打印千分云计算？F2 是不是接收的这个返号返回值啊？返回值是不是 FUNC 啊？FO 的返回值。那 FUNC 是不是从这儿接收到 F 啊？所以你执行这个就在执行这个，那执行这个就是从这儿传的 F，就是执行这个，是这意思不？来，注意看一下，是不是千分云计算？是绕了一圈，这样，是这意思吧？是这意思。好，所以说你在外边进行传递之后啊，注意在这传递之后，传进去之后，你在后边再对这个 F 进行随意的赋值，根本不会影响被传进去的这个对象。有人接手了，这个对象是不是已经被人接手了？有人接手了，并且提了另外一个名字啊。好，那现在这个是。函数二第二个特性可以作为返回值返回，对不对？对象并没有变。那之前呢，还是可以作为参数进行传递，是吧？没问题了，是吧？好，这是两个，这是函数的一个对象。好，这个可以是不是放到我们的神奇网站看一下，让你？看一下啊。神奇网站在哪里，是吧？在那个简述上，那个有个那什么，
叫核心数据类型第二，第二那里边有一个，哎，不对，第一，核心数据结构第一篇里边，那个就是那个什么，上游，就讲那个，就是那叫瞬间拷贝时候啊。好，那运行一下，是不是定一个函数？你在敲啥呀？你好好听呗。对呀，你好好听听完之后再敲呗。我现在又没让你同步练。好，现在定一个函数是吧？好，代码简单，你搞这个原理。现在是不是又定一个函数？好，那现在往下执行。但是是不是这就不还要没还没执行的？执行完的是绿箭头是已经执行完了，红箭头将要执行的。现在要执行这一步，执行这步是不是先执行右边的？等号右边的对象先被获取或者被创建是吧？好，你。执行右边，点一步。现在执行右边，执行右边是不是在调用函数啊？右边这个 f 是不是已经接收到 func 了？这个 f 这个对象是不是这个全局的？那这个 func 是不是接收到了 func 指向这个全局的这个函数对象是吧？好，并且现在要执行函数了，要去执行了。来点一步，这步是没看不到效果。继续再点一步，是不是要执行它的函数体啊？点一下。好，那现在 locals 是不是刚好就是这个？本地的嘛，这就是本地的，好吧？没写 global 啊，这是本地的，fo 本地的函数本地的一个名字叫 func，但是它指向了一个对象啊，对象。这个对象本身没有什么全局或者局部之分，你发现没有？就是名字，就是我们之前说的名称空间，就是存放名字的和什么对象对应关系的，就是名字有，就是局部和全局的区分。但这个对象没有啊，只是好吧？好，那继续来下来，这是不是要打印它？打印完了之后要执行这步 return 一个 func 呀、啊、？func 是不是这个对象？它是不是应该把这个对象返回去？返回是不是指向了它？好，下面是不是执行完了？要走，执行完是不是还得回哪儿啊？就从哪儿调用的，还得回到哪儿？是不是？哎，fo 了，回到这儿之后，就会把这个对象。创建出来，并且起个名字叫 F2，啊，但是 F2 是不是全局的？一会儿这边会有一个 F2 指向了这个对象，好吗？好，你看是不是 F2 指向了它？好，下步要是不是要执行这步啊？这步 F 只是创建一个 Hello 对象，让起个名字叫 F。那 F 现在在这儿指向了这个对象，一会儿它会在这儿创建一个 Hello，并且把这个 F 呢指向分配给它名字，是不是？并不会影响这个对象吧？哎，这个对象已经有名字了，是不是？有名字了啊。好，点一下，是不是这样的？这个没有，这个直接是一个字符串，但都是一样啊，是不是？F 指向这个 hello 啊。那这个现在 F2 还是原来这个第一次定义的这个函数对象，是这意思吧？所以说你接收过来这个 ID F2 就是原来那个啊。好，咱不说了，没有比较，这个没有和上面比较无所谓啊。IDF，但是 IDF 现在 F 是不是这个 hello 啊？肯定是不一样的啊，不一样，但并不会你接收的里边的，然后返回的，是这意思吧？啊，这个能理解吧？好，那现在把这个，这是就是高阶函数可以返回值，